我是在泉州永春的乡下长大，所以呢，小时候啊，跟着父母亲还有一些家人一起去采草药。比如说我们在清明节的时候呢，会去采鼠曲草啊，它回来呢可以做成鼠曲果。那么在端午节的时候呢，会去采艾蒿。虽然自细汉就受的影响，对饲草药有一定的认识，嘛个拢真浅。柯祖贤讲，真正甲饲草药结缘，还是因为大学时阵一摆腰伤着。当时因为打篮球，不小心把腰给扭伤了。那后面因为阴差阳错，就导致这个腰伤越来越厉害啊，屡治乏效，怎么治都治不好。治疗腰伤的过程当中，柯祖贤也来找找民间草药医生的斗三工。在使用一款饲草药了，腰伤症状减轻了，这大大激发了柯祖贤对饲草药兴趣，开始学习研究相关知识。草药医生帮我们来治疗的话，那你也会从他们身上学到一些经验。再往后呢，就是很有幸遇到了我的授业恩师黄初荒院长。一个呢是理论的学习，还有很多草药书籍你要不断的去翻阅；另外一个呢要经常走进山里面，要去跋山涉水。一寡饲草药时间真长，擦淡薄啊，其实得擦真多，所以要分辨和好势，一定得真细腻。而且饲草药一年四季状态阁无相像，这就需要常常到山内面去行行，甲因面对面接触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片呢，就是紫苏的小苗，因为呢它是一年生草本植物，所以呢到了冬天的时候啊，它会凋零啊。就是像现在呢，这些呢都是去年冬天的时候呢，因为它结了籽，那么那个籽啊掉下来，啊有成千上万的小苗都长出来了。因此呢，过一段时间我们会有一个赠送紫苏苗的活动，希望呢这个青草药走进家家户户的阳台。这个一个呢它是治疗感冒发烧啊很好的一个药。另外一个呢，它是平常可以煮鱼虾，可以去腥味、去寒性的。我在当时在东平山住了七八年，啊，总共采了一二百种的青草药，是亲口尝过的。迄个时阵，厝边头甲朋友那是有头疼系列，柯祖贤就甲因推荐一寡饲草药，效果拢袂歹。柯祖贤嘛常常甲因讲一寡饲草药知识，或者有闲咯，就做迄到山内去实地收把饲草药。到2019年年初，当时呢我们要正式挂牌的时候呢，黄院长就把我推荐到传习中心这边来，它是一个非常好的平台，通过我们的这个科普志愿者老师团队呢，把这个青草药文化往外传播，就带到厦门的社区、学校、公园、机关单位，还有其他的公庙，包括说一些社区卫生院。我们在小朋友推广这上面做了很多的工作，比如像我们青草药进校园，通过一些校本课或者社团课的方式，让小朋友能够实地的接触到青草药，让他们认识它，对它有兴趣。在他的幼小的心灵里面埋下一颗种子。为真少人知影，到大家拢知影，一段时间接近失传的饲草药重新建立千家万户，为人民群众身体健康做出应有的贡献。饲草药闪现出新时代光芒。包括说，民间的推广，还有高校的这些理论化的结合，大家齐心协力，能用三五年的时间呢，把这个省级的非遗推向国家级的非遗。他加入我们这个青草药传习中心以来啊，对闽台青草药的这个传播发展做了积极的贡献。我希望呢，有更多的这个像子贤一样的年轻人呢，青草药爱好者，来加入我们这个团队，来我们这个保生讲坛，交流指导。